澳洲打工人不租房住车里休息日的一天。太阳晒屁股了，兄弟们。我们起来吧，兄弟们，起来去健身房了。Go。2014, last time I seen her, felt it out, be the one doing love and complete her. Days daydreaming, it seems so far, but it's closer to me. What it means, they wouldn't grip, no, they wouldn't get you and I. 看澳大利亚算，中国算，澳大利亚算贵10倍，凭什么？那这个是今天的食物和明天的。我们开始去做饭啊，兄弟们，切好。收拾我们的厨房，美美的做上一顿，烤上以及吃上一顿啊。然后这个要，我们的主角是虾仁、鱿鱼，还有一些牛肚啊。我这边做饭的啊，先把我珍藏多年的豆瓣酱，然后给它爆香。把牛肚、鱿鱼还有虾放进去啊，这火不够，只能慢慢熬了。早上好啊，坦克。蛋白质大餐啊，这个你看着好像很那个啥，但是其实热量并不高啊，因为可以啊。今天终于可以美美的整上一顿啊！大家看一下我的这个海鲜牛肚盛宴。这里头有鱿鱼、虾仁，还有我们的牛肚，还有一些配菜。就是这个汤汁全都是从里面熬出来的。我们要干嘛呢？对了，我们昨天晚上蒸的米饭，今天高摊一下啊，前2天都是低摊。蒸的米饭，然后这是看着很多米饭，但是只有大概300克左右，还不到300克，然后还有150克的土豆，所以看起来多一点。兄弟们，饭是凉的。这么吃，把饭放进菜里头拌下去。这虾仁带点小尾巴，不过没关系，咱们不讲究，连尾巴一起吃。牛肚啊，炖很久，很入味。这边牛肚处理的很干净，而且又卖的很便宜，蛋白质含量不高啊。每100克11克左右，但热量低。太爽了！好，我慢慢吃了。跟我都说拜拜。Humble Swag GT Mixtape。我是个说唱歌手，但具备 R&B vibe。She's my Mariah Carey 是个 R&B 菜。我们把 Rhyme and Blues 拆开来解读，有 DJ 冷不冷不要结束。她是我的 Coco Elvatia， 做我的 Coco Elvatia， 她是我的 Coco Elvatia， 做我的 Coco Elvatia。R&B 有代表 You and Me， 我会的很多，不止给你家里修炼器。我们是2张唱片，把它交给 DJ， 让他来 mix it， 变成讲 mixtape， 放下长征，我打开灵感的阀门。你想去巴黎，我现在开始学法文。怎样的话题才能把印象再加深？要赶在夏季，让浪漫。我们热了一下饭啊，去油站，然后我们吃口东西，然后去把衣服洗了，然后把明天的饭做了，然后视频给大家剪出来，然后明天就开始新的1周了，就把剩下的一半吃掉。蛋白质，牛肚真不错，很滑顺。下面有个虫子，澳大利亚黄土大蚯蚓，咱们尝一口啊。高蛋白，好吃。我们洗衣服啊，衣服洗上了啊，我们去做饭去。拌一下，煮好了，去收衣服去啊。这个也是我下午的。
块钱啊，25分钟就搞定了。然后我们设个闹钟，25分钟之后来取。全都干了。这是我上班的衣服，这是我平时穿的。OK， 这是我的衣柜啊。这是干啥？你看，人家把家直接拖车上，比我还牛逼。OK， 星期六、星期天过完了，明天又是新的一天，我们又要开始上班了。那上班的话，时间会过得快一点。我真希望时间过得再快一点。好，屁话不多说，拜拜。